大家好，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我一个人去森林里放松的经历。首先，我想先跟大家说一下，我的中文还不是很好，我现在还在学习中文，然一直努力练习口语。如果我说的不标准，或者有说错的地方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包容，谢谢大家。工作了一段时间以后，我常觉得身体很累，心理压力也很大，所以每当一切提的时候，我都会开始去安排一个短暂的旅行。我最喜欢的事情就是一个人去森林里露营，远离城市，享受安静的生活。对我来说，大自然是最好的治愈方式。走进森林以后，我就觉得整个人都放松下来，没有工作的压力，也有城市里的噪音，只有风声、鸟叫声，还有树叶小小的声音。这种感觉真的非常舒服。每个次发出前，我都会提前准备好所有的东西，比如床棚、桌子、椅子、炉子、热水、茶叶，还有洗睡前单的食物。我不会带太多东西，因为我喜欢简单一点，但是我可以轻松的享受这个旅行。到了目的地以后，我会先找一个安全平坦的地方搭帐篷，然后把桌子和椅子摆好。做完这些以后，我会泡一壶热茶，坐下来慢慢欣赏周围的风景。森林里的空气特别新鲜，美如细雨和空气，我都觉得心情越来越轻松。这里没有吵闹的人群，也没有手机不停地讲，整个世界好像一切就安静下来了。休息一会以后，我会到附近散步，看看高高的大树、绿色的植物，还有各种各样的小花。有时候还能看见小鸟、小松鼠。虽然这些都是很普通的风景，但是每一个看到我都觉得很开心。除了欣赏风景，我还会做一些运动，比如散步、慢跑或者拉伸身体。我觉得在森林里面运动空气很好，人也特别有精神。运动完了以后，我会准备自己的午餐，有时煮面，有时烤肉，也会准备一些水果和零食。再泡一杯热茶，一边吃饭一边欣赏风景。很多人觉得一个人旅行会很孤单，但是我不这么认为。我觉得一个人旅行反而是一种享受，因为没有人打扰，也不用赶时间，想休息就休息，想散步就散步，想拍照就拍照，一切都非常自由。我最喜欢的时候
Chiêu chú ý, cơ人chua trải ý, chủ tràng, ý biên hơi trá, ý biên trinh, trinh tự khản trơn trơn, lín, na cỡ xứ hâu. 我不会以几碗手气，我是人，就敢说周围的一切。我喜欢听风吹树叶的声音，也喜欢闻森林里的味道，慢慢的，我会觉得自己的心越来越平静，说有烦恼好像都消失了。谢谢大家。